lagi ngajarin Titi bikin这个要什么东西？这个要什么？是什么？ 用它的嘴巴。 嘴巴。它贴在哪里呢？ 对呀，是的，宝贝。你要贴哪里呢？姐姐老师吗？嗯，现在是姐姐当老师。妈妈。哎，姐姐当老师。哦，好。那现在你做什么？妈妈。熊熊。哦，熊熊。好，老师现在会教你。 教问老师，现在怎么做呢？怎么接呢？不是，是这样。我叫你们把这个一样，接完。等等，老师会教你。不是，老师会教你，小宝贝，老师先过来教你弄，来。 你看一下老师，要贴哪里？老师，你先那你的。要贴哪里？嗯？要贴哪里？这跟这个一样啊。在这。对，下面了。这样了，对。可以吗？是的。 还要贴什么呢？对，这样 OK。同学，你要给老师。对。这个也要给老师。对。好，还要什么？应该现在他的鼻子吧，他的鼻子在哪里了？这里鼻子。 鼻子，这个。不是啊，这是哪里呀？这是我教你什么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弟弟，弟弟，老师会教你呀。 你要弄什么呀？那个不用，没关系，用脚水就好了。加水。对。弟弟，等等，这个不是这样，要给老师。加水。不是，你要看一下姐姐怎么做啊？对。你在哪一只？ 你在哪一个给他？你看一下姐姐在玩怎么做呢？哎呦，掉了，宝贝！宝贝，你看一下。 在桌上，桌子在哪里？桌子在哪里？你看一下桌上，看一下，看一下你的，看一下你的，看一下你的怎么样？啊，怎么？这个要在哪里？姐姐在问，这个要在哪里？在下面一点，下面一点，对，在下面一点，对，好，可以这样。 我要你教，你教给你，我是。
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它的腮红在哪里？那个不是这样，小宝贝。你要先做它的腮红。对，对。Pink color， 那个是它的耳朵。看看一下图案啊，给老师，给姐姐，来，小宝贝，你这个都还没贴，姐姐教完，这个还没贴。那个是眼睛，眼睛要贴哪里呢？那个要贴在那边，翻过来，对。啊！没关系，等一下再用。这个我也有想到。那个是眼睛啊。那个不是了，不对了，要放在耳朵的上面。耳朵上面的哪里呢？你要看一下这个，你看，哒哒，这边，哒哒，耳朵的上面，对，对，好，另外一个也要哦。你自己拿，不要啊，没关系。啊，弟弟不是故意的。对，腮红放在哪里？弟弟跟那个一样，你看这个一样。对，要放在哪里呢？一样。不是彩虹呢？不一样。彩虹在这里，你看这边有没有眼睛呢？眼睛下面一点吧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还没，他的耳朵都姐姐叫我还没完成呢。他另外一个那个嘞，在这边，小宝贝。不要啊啊啊啊！你可以不要啊啊啊啊吗？不是这样。你是要教弟弟，老师是要教弟弟。啊！你为什么啊啊啊啊？我不会。你不会，可以啊！你看你已经会是不是？彩虹还没。要放这边吧，这里一点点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吧？有。这边还有一个还没完成。好，完成了吗？上面一点吧，彩虹上面一点吧。好 ，OK。一手吧。嗯，谢谢。
洗手完成了吗？完成了。